说也奇怪，你说这个北莽南宫也是名门世家，我派了密探，打探了这么多时日，也没有把南宫普业的根底给挖出来。你该相信你儿子的眼光。就这位，有多大功底？从一品，给他10年，可拜尽众生。哦，这么说，咱们家凤年捡了一大宝贝。啊，我下了。宗师风范。宗师该是什么风范？好看。今日不该是你的籍贯之礼吗？怎么跑来看刀？徐骁想让我师傅观礼。会下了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这是他给自己搭的囚笼。天下乱战已经过去了这么多年，你何必再纠缠往事啊？你还记得当年天下人是怎么说我的吗？你就不能放下吗？怎么放啊？沾满了血的手，洗不干净。啊，照你这么说，我早就应该自刎而亡了。不一样。我当年是为了不再乱世，拾起了刀。现在呀，黎阳一统，我的事已经做完了，而你的事却没做完。北凉上空，这徐自齐还不能落下，所以你不能停步，还得接着走下去。你比我辛苦啊！你就自己躲清闲吧，把他们最难的路留给我走了。我还帮你教儿子呢。就你，啊？教的确实不错啊。下去吧，凤年，籍贯之礼，别耽误了时辰。哎，李义山是你师傅，难怪你不肯学武。以心治理，好过冲阵杀敌。只是这样的人最多做幕僚，却难以令三军归心。若是我接掌北凉，怕是难以服众。你是想这么说吧？你都知道，为什么还不肯学武？一个文武双全的师傅，你觉得能活多久？所以全天下人只知道你好色、荒唐。废物，命长。你该走了。
今日是我籍贯之礼，要不要一块看看？我怕吵闹。行吧，走了。师傅还是不肯下来。哎呀爸，就他那身子骨，哼，这么冷的天，他肯定吃不消的。嗯。王爷，龙虎山密报。老黄已经离开了龙虎山，正在前往武帝城的路上。早点打完，早点回来。东海王先知，岂是凡人可敌的呀？啊，今天是你的籍贯之礼，不说这个，走。等等，宗庙是在这边，我知道。籍贯之礼应该去宗庙才对。我给他改了，按照古制要祭天地、祭先祖，都不用记。不祭天地、不祭先祖，那去哪儿行籍贯之礼？去见你娘，也好让她亲眼看到你籍贯成人。你娘生前呀，最喜欢的就是这两尊尸像。那边是你的两个姐姐和黄满儿，只有你在这一侧。你娘对你的宠溺偏爱，从未有过止境。都说我徐骁是一个疯癫残暴、不识礼数的粗鄙之人。我认了。今天你的籍贯之礼不祭天地，只拜你娘。黄满儿呢？哎，你还不知道你这个弟弟啊，每次给你娘上坟，他哭的都是撼天动地的。还是把你的籍贯礼完成了再说。啊，走。诸子籍贯便已成人，你也可以感到欣慰了。跪下。
取冠一府。元福，弃而幼志，顺而成德，授考为齐，戒而景福。京城上下都盯着你这一关呐。此冠视为古制，今日之后不可再戴。这一冠后，可入仕，可治人。除冠一府。乃山而服，敬而威仪，殊甚而得，眉寿万年，永寿无福。提辩乃是诸侯大夫之冠，又带兵士田猎之权。这一冠后，便可入主军营，执掌兵权。北凉35万铁骑，都等着这一冠。除冠一府。正以月之令，贤家而服，兄弟俱在，已成厥德。黄狗无疆，受天之庆。这第3冠本该是决变，受宗庙祭祀之权。我想了想，把它给换了。此冠不合礼制，亦无典故，可以说它什么都不是。天上地下，没有人会在乎他，除了你娘，因为这是她亲自为你缝制的。你母亲缝制它的时候，就盼着能够看到你戴上此冠。现在，她终于瞧见了。
世封侯，执掌千军，固然很好，可再好，也比不过他。是啊，什么都好不过他。来。你仔细看看，凤年长大了。他们人呢？我让他们先回去了。在看什么呢？天下这么大，啊，站得这么高，还是看不全呢。或许本来就看不全，或许站得还不够高。还嫌爬得不够高啊？站得高点儿，看得也清楚。山底下风景也不错。丰年，按古里说，行过籍贯之礼，你就算是长大了。又想劝我接受北凉？啊不急啊，这事儿你可以慢慢的、仔细的去想。那你想说什么？我是想说，在今天之前，你还是个孩子，是，年轻真好，啊，但就是这个眼光行事不够周全。不过也没什么，我这个当爹的呀，就好比是一把大伞。啊，把那些风霜雪雨，替你挡得远远的。所以啊，你做不了的决定，当爹的替你做。什么决定？
儿去哪儿了？已经出城了。别急，他会回来的。你不想杀宁峨眉，又想让你弟弟留在北凉，啊，我只能替你找出这第3条路。不杀人，啊，你弟弟可以留在王府，而且北凉还不能生乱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问你，军中大营那些将校武官，为什么亲近你弟弟？天生神力，骁勇无双。如果他没了这副根骨呢？怎么就没了？我要重塑他的筋骨，让他变成一个凡人。这样，你可以不用杀人，你弟弟就可以永远留在王府啊！那些人也不会利用他来扰乱我们的北凉。怎么重塑？天下门派众多，武功繁杂，但有一个门派的武功特性，能让你弟弟洗精换骨。哪一家？武当。这。徐骁，你答应过我娘要保护好他。我答应你娘，是保护好你们。你想两全其美，我只能这么选。权力斗争本来就是你死我活，我让他变成一个普通人，那是给他一生的安稳。嗨，要想让黄满儿留在北凉，只此一路。能不能再帮我一个忙？你说说看。再做我一次护卫，陪我去武当。杀气腾腾，要闯山？不是，救我弟弟。北凉王府35万铁骑，为什么叫我做护卫？王府内外皆是徐骁麾下呀。所以你爹没同意你去。我自己的事儿，自己决定。我帮不了你。为什么？我要是帮你，你爹怕是要把我赶出天朝廷。我以为我们是朋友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要留在天朝廷吗？你要做天下第一高手。为什么要做高手？因为只有这样，我才能完成自己用血写下的誓言，为逝去的人讨回公道。这是我活着唯一的目标。对不起。不用对不起。虽然我没有帮你，但府上有一个人，不在你爹的麾下。水里出来那个。
我怎么把他给忘了？多谢。等等，秀东借你防身，回来还我。我不会武功，怕辜负了这刀。就当是朋友，尽的心意。哎呀，多吃点啊，多吃点，治嘞！什么事？陪我出城。出城干嘛？我去，你答应过老黄给我做护卫的，江湖人说话不算话吗？你要去哪儿啊？武当。这么远？啊，不去不去不去！哎，言而无信，传出去可不好听啊。都是朋友。徐骁，你看看，一匹也没有。你爹把马都收走了。先出去，街上有骡马市，大不了现买。你爹突然传令，所有战马运到兵营，我就猜到你要闹事，劫了2匹马下来，要借吗？2贯钱。我可说清楚啊，以你爹的手段，灵州城内你保证1匹马都买不到。谢谢啊。说了要钱的。知道知道，2贯钱回来给你。我可不是要帮你啊。你离开北凉最好，见不到你我才轻松。前辈，你出城是和你爹对着干？没错，要追上我弟弟，搞不好还要动手抢人。前辈怕了？这才有点意思。走。走。来看看你缺点什么。我听人说你给徐凤年送马，消息传得这么快？徐骁摆明了就是不想让徐凤年出城啊！你这不是惹祸上身吗？我都不怕，你怕什么？你怎么？你们2个势不两立。这家伙太贼了，每次都杀不着。你居然还没事？怎么没事儿？动刀不中就得罚钱。你为什么要杀他？他抢我钱，从小就欺负我。这可算不上理由。大概是为了让他事先习惯起来吧。习惯什么？习惯我们俩终究要分生死的结局。
话里有话。面对命运，每个人都是孤身一人。把城门打开。奉子营受命封城，若无军令，任何人不得出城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王爷的命令里说了，尤其是世子不可出城。要不要杀出去？他们也是奉命行事，不应该付出性命。换个城门看看。徐骁不会留这样的漏洞。那就找熟人走人情。我算是明白为什么徐骁要让楚如山送黄蛮儿去武当了。你爹把什么都算死了，一点机会也没给你留。怎么了？放弃了？这营号听着耳熟，想起来了，走。动！世子又来了。灵州城外，我是第一次见你。是，当时在下奉命接世子回城。当时你报了名号，奉子营是你麾下。没错。走，哎，干什么？帮我开城门。城门怎么了？你家奉子营现在正在封城。为何要封城啊？徐骁的命令。既是军令，自当遵从。我不去。他要毁我弟弟根骨。小王爷，能不能救他，现在就看你了。徐凤年是用手令入的地牢。那令牌是他师傅给的。宁峨眉定会下令开城门。他是奉子营主将，他的话对奉子营就是军令。宁峨眉最佩服的就是黄蛮儿，他一定想去救他。哎，你还追得上吗？追得上。哦，追上以后帮我传个话。世子请回，明日之前，城门不会再开。宁将军回来了，传我军令，开门，备马。遵令。上，上。正，停！世子，黄蛮儿呢？留在武当山了。你把他一个人留下了？知不知道徐骁让他去武当干什么？义父没说啊。他要毁了黄蛮儿根骨。你也不用那么着急，能改人根骨，也只有武当新法成就大王庭。武当很多年都没人能做到。怎么了？世子不知江湖事，武当没落，全凭掌门王重楼独当一面。此人精彩绝艳，现已成就大王庭。武当又有人练成大王庭了。走，追去武当。陈继报，世子先走，我挡着他，逃不掉了。有话带给你，请说。义父让我传话给你。凤年，你已经成人，是该学会做抉择了。黄蛮儿之事本就两难，既然你已追去，就由你来决定结果。他的意思是让我去武当。你若想保徐龙将一身神力，就要回到最初抉择，要么
让他离开北凉，不再回来；要么就学会杀人。杀人？杀谁啊？武当你可以去，北凉军必须回灵州。宁峨眉、楚禄山，跟我回去。管到我头上了。他说的对。世子，北凉军已是皇室心头大患，长时间不在驻地，天知道会引来怎样的猜忌。你们得回去。是。还请世子念在手足之情，护住小王爷周全。一言为定。行。徐凤眠，想清楚后果，再做决定。走，去武当。到了，准备怎么要人？杀上武当，直接求见王重楼。武当掌门为你见。这。武当掌门居然亲自下山接你，看来武当和北凉的关系不错。王重楼见过世子。黄毛儿呢？谁把他留下的？掌门师兄。楚先生一路跋涉，辛苦了。见过王掌门啊。哦，这位是家师闭关弟子，贫道小师弟洪喜相。他与你同辈。正是。不出意外，也该是武当下任掌门。洪喜相，你还嫌欠我徐家的不够多吗？那是你爹的意思，我能怎么办？楚先生远来是客，小师弟过来打个招呼。楚先生，哎，好。哎呦，带我去见他。师兄，不如你带他们二人上山吧。你也一起去。我想再放会儿牛。不赶这一会儿。世子，楚先生请。来，世子，请。请。世子请。哥，我刚想你，你就来了。你还好吗？好，丽姐还在。那就好，走，跟我回家。怎么了？爹说了，我不能回去。我说能回去，我说了算。可是爹说，如果我回去，会给哥带来麻烦。我不怕麻烦。世子莫要急躁，不如先让心静下来。你要拦我？世子的家事，贫道怎敢拦？我只是劝世子想清楚些。小王爷若是回了北凉，等着他的会是什么？我守着他，不会让他被人利用。你能寸步不离，守他一辈子吗？为何不能？世子难不成要用铁链子锁住小王爷？
我知道世子与小王爷兄弟情深，可是世子想过没有？如果支持小王爷的人对世子动手呢？我接着。如果支持世子的人对小王爷动手呢？谁敢？权力之争，什么事做不出来？你这么带他回去，是把小王爷往绝路上推。世子还是想清楚再做决定。走，你带他去哪？我带小王爷逛逛武当。哦，哈哈，世子做出决定之前，贫道什么都不会做。我不走，就住在这儿。好些年没来武当了，我四处看看。要不咱们进屋坐坐？小王爷在想什么？是我惹我哥不高兴吗？不是你。但是为什么爹说我回家会害哥？是因为你哥心不够狠。那不好吗？其实很好，只是人间如玉，心软的人容易受伤啊。我可以保护他。哦，哎，师弟怎么出紫竹林了？哦，这位是王爷次子。天生根骨，赤子之心，很好。哎，倒不如让小王爷就住在你的紫竹林。从本心讲，整个武当山里最像小王爷的，就是师弟你了。可以。其实我大概都听明白了，秀人想借小王爷之名，从世子手中夺取北凉大权。其实我没打算要，那就让给他们。黄满儿本心通明，不谙世事。我要是把北凉让给他，那些支持他上位的人，总有一天会夺他性命。那其实这个结果跟王爷所说的一样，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让小王爷不要再回北凉，要么就杀尽军中那些野心狂徒。我必须得做一个决定。可是想借小王爷身份搅乱局面的人到底是谁？藏得太深，徐骁都没找到。那不就简单了？小王爷现在回不了北凉，
那就让他暂时待在武当呗。世子若是想念，随时可以来看他。问题就出在这儿，你们武当守得住他吗？这么大一个门派，守不住一个人？你要想明白一个道理，那些支持黄蛮儿上位的，未必是北凉军。那会是什么人？最希望北凉分崩离析的是谁？李炎皇室。皇室眼中，黄蛮儿就是打破平衡的利器。武当不过是个江湖门派，挡得住皇权吗？这个放心了，皇室还能赶到武当来抢人不成？孙雕四，确认徐家兄弟行踪了。回公主殿下，徐凤年和徐龙象皆已离开灵州，先后奔武当而去。好，我们也去武当。3年前，徐凤年推拒婚约，让我成了这京城里的笑话。一个武夫之子，也敢羞辱皇室。这3年的屈辱，就在武当还给他的。那小道士咋了？怕我打他，溜了。那你弟弟的事怎么办？既不能回北凉，也不知道让他住在哪儿才能避开皇室觊觎。想到答案之前，我先留在武当吧。我怎么觉得这事儿不可能有答案？我再想想。那小道士真的是武当下任掌门？没错。那你还敢在武当打他？他欠我的。怎么说？他负了我大姐。那小道士，我家常来武当，一来二往之间，我大姐喜欢上了那小道士。之后呢？没什么之后。小道士不肯下山，大姐最终嫁去了江南。他答应过下山吗？从未说过。那就怪不到他了。虽然没说过，但谁都看得出来，洪喜相喜欢我大姐。既然两情相悦，为何没有结果？他家掌门阻挠。这家伙自己发了个誓，不成天下第一，绝不下山。那他岂不是这辈子都不能下山了？偏偏我大姐也不肯再上山。算了，这都不重要。现在最重要的是黄蛮儿的事儿。在想出结果之前，就委屈前辈也住在这儿吧。小泥人儿，我耳鸣了。
还真是你。你怎么来了？干嘛不说话？你混蛋！我又怎么了？你知道这有多重吗？我背着上山的，快累死了。背的什么呀？换洗衣服、笔墨纸砚，你一样都不带就上武当来了，最后害得我把这些送过来。徐骁是猜到我要在武当住一段吧？他猜你还不是一猜一个准？为什么让你来啊？借马的事儿被知道了呗，还不是怪你。你一个人上来的？马车到了山脚就回去了。你不回去？哦，徐骁是让你留在武当照顾我，那你可惨了。哎，你属小狗的。哎，这屋子让给你们住，我自己找地方。有麻烦喊我。前辈。哎呀，这屋里实在是摆不下第二张床。行吧。睡吧。啊。舒服呀！你想清楚啊！真不需要我跟你换一下？不用。你就坐那儿一晚上？我乐意。哎，你那钱盒在包裹里呢吧？嗯。舒服呀！